RA 新增一道超难题，与此同时 SOT 新增一道优先标签题目。更重要的是，本期预测界面更新，界面更加的清爽，帮助各位同学能够更好更高效的找到你想要看到的题目。所以你想知道本期预测这些更新都具体是什么样吗？如果你也想知道的话，赶紧看好本期预测的视频讲解版本吧。温馨提示，因为预测文本篇幅有限，所以如果各位同学发现在预测当中你只看到了某一个题目的代号，并没有找到对应的原文或者答案的话，那么各位同学就可以你在预测当中看到的题目代号，在我们每月更新的高频合集易筋经当中，或者是我们最新升级的基金十三当中找到对应的原文以及答案咯。温馨提示二，因为 PT 这个考试是全球统一题库的，所以无论接下来各位同学在世界上任何的地方参加 PT 考试， PT 大西瓜每周真题预测都是适用于你的哦。想用市面上题量最小却最精准的 PT 真题预测帮助你快速拿到 PT 目标分吗？那你还在等什么呢？赶紧看好本期预测的更新吧。Hello， 各位同学大家好，我是 PT 大西瓜的 Jack 老师，欢迎各位同学收看 PT 大西瓜地表最强全球每周线上线下 PT 真题预测的视频讲解版本。那么本期真题预测所覆盖的范围呢，是2022年的8月31日至2022年的9月6日，所以各位同学如果在这个时间段之内，或者未来非常近的一个月之内要去参加你的 PT 考试的话，那这一份地表最强帮你删除了那些不计分 C 定题的真题预测，一定要认认真真的看起来来咯。那么接下来呢，就是各位同学非常需要关注到的第一个改动啊。 PT 大师官呢，本期预测彻底的在界面上做了一定程度上的更新，让我们的界面呢更加的简洁，更加的干净，与此同时呢，也让各位同学能够更快更精准的找到自己所需要准备的题目的部分。那么这些改进呢，都是借鉴了各位同学给到我们后台的留言。那么如果你想让我们的预测，也就是你的预测变得更加的好用，更加的适用的话，也欢迎各位同学在我们的后台给我们留言，有什么你想要我们做到的改变，我们都会竭尽全力的听取你们的建议。所以各位同学，这一版预测的更新也要先感谢你们，然后千万别忘了，既然都是你们提的，那就要一定认真的看起来咯。 OK， 好，那接下来废话不多说，进入到我们今天的第一个部分。第一个部分呢，是各位同学最关心的 Write from Dictation。 那本期预测呢， Write from Dictation 没有任何新题的添加，无论是我们的这个 C 定转正，还是我们的新题集加号包，题库呢非常非常的稳定。就目前来说呢，一共还是上周的那163句，但这163句当中呢，有一句，也就是我们之前一直范围不完整的 all games 这句呢，本期预测呢帮各位同学添加了一点点的细节词，但是呢整体的完整度和其他的句子相比还是会有一定的差距的。所以如果各位同学也考到了这一句的话，也请一定要把你考到的版本积极的和我们回忆一下。那也希望各位同学，如果你考到了这一句，请一定要尽可能的做到全对哦。 OK，好，然后接下来呢，也是各位同学非常关心的 SST Summer Spoken Text 部分。那本期预测呢，我们的更新是完全没有的，优先题还是我们预测当中的60个题目。如果你是参加咱们线下考试的话，那这60个题目可以做到近乎于100%的命中了。但是如果各位同学想要更保险一点的话呢，就建议大家把我们的轻松记这个当中的75题全部都看下来。但是正常情况之下，那60个题目基本上已经算是足够的。所以在这里给大家一个建议啊，就是如果大家要一轮又一轮的去刷 SST的话，我建议各位同学第一轮刷的时候呢，就去把那75个题全部过一遍。OK， 那么在第二轮、第三轮进入到精刷刷细节的时候，再重点关注咱们那60个题目。OK。好，那接下来呢，就是我们的 SOT Summarize Written Text 这个部分。那么这个题目呢，本期预测帮各位同学新增了一题带有优先标签的题目。OK， 也就是总数来到了现在的51题。所以各位同学，这一题呢，相对来说也是没有原文的，所以请大家一定要在我们的这一个完整版的高频合集易筋经当中去看一下这篇文章的参考逻辑大概是什么样的，根据这个参考逻辑写出一篇非常完美的，既能帮你阅读拿到高分，也能帮你把写作拿到高分的 SOT 的答案吧。OK。好，那接下来呢，就是我们的 essay 的部分了。essay 的部分呢，没有什么好说的，还是呢，30个题目，一定要认认真真的好好准备起来咯。OK， 好，那接下来呢，就是我们的口语部分了。口语部分当中，首当其冲呢，是我们的 read aloud。这次考试当中呢，我们帮各位同学新增了一题，相对来说，生词量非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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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夸张的一个 RA 啊。OK， 那么这道题呢，当中充满了非常多和生物学相关的超高频难词，所以这道题各位同学在平时准备的时候，也可以提前把这些超难词通过我们的预测真题准备起来。当然，如果你真的在考场当中遇到这篇文章的话，千万不要忘喽，这种类型的
篇文章其实是非常值得我们去使用大西瓜独家的升级版一句话 RA 轻松读来完成的。相信通过轻松读再加上这道真题的帮助，你的 RA 的分数肯定会更加的不错。 OK， 好，那么接下来呢就是我们的 repeat sentence 部分。那 repeat sentence 部分呢，整体来说本句子没有任何的更新，并且呢最近的这个频率啊，能慢慢的发现我们的 RS 的命中频率，尤其是预测的命中频率，还是处于一个比较不错的状态，一次考试里面呢差不多能够中3到6句这样的一个范畴。 OK， 那么如果各位同学特别害怕 RS 的话，就请大家一定要先把预测当中这些题目，尤其是JK老师自己在考场当中考到的这些独家原题，认认真真的准备起来咯。 OK， 好，那么再往下走呢，就是我们的这个Retail Lecture、DI 等等的这些口语题目，本预测呢都没有任何的更新，相对来说呢，口语部分其实是非常稳定的，并且也希望国内再次强调一件事情，就是 PTE 考试的口语更多的是关注到了咱们的应试能力，而非对于基金的依赖。只要你能够把自己的应试状态变得更好，那么其实就算没有遇到基金，你的表现也一定会是非常不错的。 OK， 好，那么接下来再来呢就是我们的阅读部分了。那阅读部分呢，整体题库也依旧是十分的稳定的，无论是我们的 reorder paragraph 还是我们的完形填空 FIB， 整体的题库呢都还是和之前的状态非常非常的相仿。各位同学不需要担心，因为本身这些题目它就不是一个靠预测能够让你的分数变得突飞猛进的，预测更多是一个锦上添花，更多的希望各位同学通过学习无论是 FIB 的答题技巧，咱们的筛除法，还是 reorder 答题技巧，咱们雷达兹倒推配置的法则，也请各位同学一定要重点往自己的能力应试技巧方面去提升，基金更多的是给到咱们锦上添花的作用。 OK， 好了，那么以上就是本期预测的全部更新了。各位同学发现 PTE 考试呢再次的回归到了一个相对来说非常稳定的阶段，那也希望各位同学能够利用现阶段重点题题库的稳定，拿下这样的一个优势时机，在 PTE 考试当中更快更好的拿到你的目标分数。 OK， 大西瓜也在这里再一次的预祝你就是这一次拿下 PTE 目标分。那么我们下一期真题预测的视频讲解再见喽，各位同学，拜拜。Thank you.
Thank you.
Thank you.